新一代电动脚底按摩加泡脚机，双效合一，功能加倍，只要10分钟，保健养生效果加倍。人的一生都靠腿走路，平日不保养，疲倦、失眠、气色不佳、手脚冰冷、循环差、体弱气虚，也就是俗称的脚气病，导致萝卜腿、腿部水肿、静脉曲张、不良于行，再严重下去就只有开刀啦！只有春夏秋冬常常泡脚，才可以改善身体健康。春天泡脚增加生机，提升阳气；夏天泡脚排毒去湿热，保持机体平衡；秋天泡脚消除疲劳，加强血液循环；冬天泡脚温暖身体，储备补充能量。想要有健康的身体，必须先有健康的双脚。现在有了新一代电动脚底按摩泡脚机，美丽的双腿轻松达成，健康的双脚到老帮你走完人生。